哎，你俩来了，这个是新的通哥。导演说人到了就开拍，你们抓紧时间准备，在车上就好好休息。好。怎么还有飞夜呀？还有吻戏，吻戏啊！啊、导演对你们篮球馆那场戏非常满意，说你们俩 CP 感很强，特意加的。完完。 你那一摔不吃亏哦，看来吃亏的是我了。该不会是你？哎，这次可不是我哈。不过呢，不过什么？这一次不允许你纪。 还挺着急的，这一次我允许你很静。你个蓝颜祸水，这是赤裸裸的勾引。 那年我两未相逢，夕阳染着脸庞微微红，庭前梁上燕子诉情衷，双双飞过花堂东。 两未相逢，抬眼霜河万里的星空，不知此生路长谁。

该起床了，睡够了吧？起床了！你做了什么龌龊的梦啊？口水都流出来了。啊！我好像梦到你了。 像在梦里，你没有对我做什么过分的事情。走，不过分，一点儿都不过分。这次真的完了，昨天抱着他睡觉还不够，竟然做起这种梦来了。不行，这种糗事不能让他知道。是梦，只是个梦。